又是猜灯谜，另外还有。 还举办签唱会，不但玩起了猜灯谜游戏，还拿起竹笼现场做汤圆。只是4个人默契不足，汤圆全掉到地上。是我出的锤，因为我把它往上，然后他们都是往下。大家是怎样蛋炒饭，然后开始翻锅了，翻滚吧蛋炒饭，翻滚吧元宵节。我们在文莱初15是没有吃汤圆的，我们是冬至才吃汤圆。吃汤圆就是再长了1岁。可是那1年不是长2岁吗？这样？没有冬至，我们中国人比较喜欢长快一点。 炎亚纶日前前往月老庙拜拜，透露想谈恋爱的念头。只是炎亚纶向庙方求桃花拿红线，却被拒绝。由于之前曾传出同志绯闻，是否因性向问题而遭拒？炎亚纶连忙澄清，真的没有要到，因为他说我年纪太小不能要，因为要了就一定要结婚。所以如果我真的去拜的话，然后真的求到红线，就可能就要他说如果没有要固定下来，你就不能求。他那个好像真的很灵。 元宵节谈恋爱感觉还不错啊，就可以一起去那个灯会看灯笼啊。那个超甜蜜的，看那主题灯，2个人手牵手，有没有？长期在台湾发展的吴尊兴起了买屋念头，日前被拍到在友人陪同之下前往看屋，只是这友人却是 Ella 姐姐的男友，不禁令人联想吴尊与 Ella 的恋爱绯闻。加上过年时吴尊也透露未来3年成家的打算，是否真与 Ella 有关，令人好奇。 我跟他是蛮好的啦，因为他也是他发现我，然后我们常常有空都会出去吃东西这样，所以要看房子的时候不可能我一个人去啊，对啊，所以就找他跟我一起去，然后只是想看看房子吧，因为我常常经过那边，然后看到还不错，所以想进去看这样。大家都是朋友啊，然后我们那时候阿 Ken 也是《花样少年少女》的制作人啊，所以大家都很 friend 啊，对啊，不可能，大家也不会误会了。